今天很荣幸可以见到两位，分别是博威的周董以及智能院的张院士。那首先有请张院士为我们介绍一下智能院。这个研究院呢，它主要是做脑科学与人工智能相结合的这个研究方向，那么包括呢一些基础研究和技术研发和一些产业化孵化的这个这样方面的工作。但是随着现在的这个发展的话，这个内脑智能就变得尤为重要那我们来跟博维的这种合作上升到一个共建这个联合实验室这么一个层面上，那也是我们对于跟企业合作的共同发展，特别是在核心技术研发上一种很特殊的一种方式。那想请周董也分享一下，为什么会和智能院成立这个联合实验室呢？初心是什么？2019年以来，然后我们也是响应着特区的号音对，然后来到横琴来，因为我们也想融入到湾区里面发展嘛。但是我们发现，如果让传统的行业带到湾区，可能我们没有太多的优势。然后呢，所以我们也希望去看看我们自己能做一些什么样的产品出来。刚好我们在这个时间的元宇宙这个行业这个发展又哇到处都闹哄哄的说要搞元宇宙，那我们也在想我们一个元宇宙的事业是不是能在横琴里面落地生根，所以我们也是很期盼着跟专院士一个这样的一个合作，可以为我们以后的研发带来一个更大的动力。对，所以这个是我们为什么要跟智能院合作的一个初心。对，那接下来问题想请教周董，就是您认为在元宇宙这个赛道里面，企业的布局还有投融资方面需要注意的问题有哪些呢？其实我们觉得元宇宙的应用很广，因为我们一直在做企业客户，对，所以我们也是关注在数字孪生这一方面。我们是希望可以搭建一些虚拟场景，可以适合在很多的场景去用，尤其是会展教育还有一些商业的场景里面。我们看到吴京跟甄子丹在打，然后我们以前是看的，以后我们可以在他旁边去感受，然后呢参加，对，参加去打，对。然后我们是希望以后可以打造一个技术，是可以让我们的客户可以走进我们的虚拟世界里面去感受一下到底我身边的东西是什么，我卖的东西是什么。我们是希望可以打造这样的一个数字孪生环境。那张律师呢，说一说。有些呢是具体行业和应用上的特殊的技术，所以呢，在未来这个发展那个空间呢是应该是很大的，特别是你把这些核心的技术，转化为一个特殊场景所需要的，一些专业化的公司的技术、产品的技术，这时候呢就能产生很大一批的这个技术。所以你讲的投资，投资看你投什么，你既可以投这个核心东西，这是相辅相成，相辅相成有个前后脚的问题，实际上呢，就是投资角度来讲也是一样的。那想问一下，就是张院士有没有跟哪一些澳门或者是其他一些国内的一些高校或者是单位进行合作呢？举例来说，就是说比如说元宇宙或者是其他的计算机相关的应用的行业就是人机交互的行业，包括以后的这个新型电商它可能都会涉及到一些知识和技能这个可能会有一些要求，对人呢这个基本的素质要求。那么在这时候呢，就会就涉及到一个人的问题这方面人才培养方面呢，就是我们跟澳大澳门科技大学、华南理工都建立了合作关系，那么也涉及到人才，很多人才培养这些人才培养出来，他呢不一定是完全都去继续他的这个研究工作，有些可能就是到企业去了所以呢，这无论是对横琴这块也好，对周边的内陆这个包括珠海在内的内陆区域也好，还是对澳门来说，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人才储备这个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进入高科技的这个企业它对人的这个素质要求比较高，这个学习这个过程是少不了的同时它要有一定的眼界，就是说他知道什么是最好的，是怎么做出来的，无论从理论还是从工艺技术等等方面他怎么形成了最终的一个产品的全过程的理解是对人才培养的新的时代的一个要求。它不仅仅是读几本书的问题是要操作眼见为实，而是能够下手
做事情啊。好，非常好。然后那想问一下博维，这在这个元宇宙相关的一些人才方面又是怎么样的进行培养和部署的呢？其实我们这个也是我们一个很头痛的地方，对，现在在这个不是没有人才，是人才很难去抢对，因为太多太多的企业现在都希望往这个方向发展。对，我们在横琴我们也遇到一个人才的问题。其实我们企业在培养人才方面我们也花了很多功夫，但是也是那一句，我们没办法单凭企业去好好去保留着人才，去把它紧紧握在手里，这个还是要整个生态环境去配套。对，像博维公司你们一般就是在招聘人才的时候其实是要怎么样去对他们进行一些人才的培养以及一些鼓励的措施？对，他们要看自己的一个将来的发展。对，比如说哦，他们想投身在这个的产业里面，他们也要看看哦，你的公司可以让你给他给一个怎么样的场景。他们也是想知道他们所在的一个地方，像横琴这样的一方，到底发展这个产业，然后到底政府有多大的决心，整个生态环境是怎么样，他将来在这个地方可以不做博伟，但是他还可以去到别的，比如说啊，他可以来到智能业，他可以去创业。他们是希望可以来到一个更能给他们将来有机会的一个平台上面去发展，也不是单单为了一个公司，也不是单单为了一份工资。是的，是的。这个我们做智能业也是建智能业的目标，也是要就其中一个最主要的目标就是创造一个生态，啊，生态里面这个很大的一个这个要素呢，就是要把这个各种各类平台给做好，啊，无论它的规模和它的一个这个应用的成技术这个含量来说，都应该比较高的，啊，这样才能吸引不单是这些青年人，我们也会吸引很多的一些企业啊，包括一些这个国内的和国外的一些新创的企业来把这个